我要一机能效、大容量、洗得快的洗衣机。一看就是个冤大头。来看这款10公斤大容量，1000转，29分钟速洗，包你满意。行，就它了。等等，你家衬衫也放洗衣机洗吗？那能买滚筒就别买波轮了，不伤衣服还不易残药。选购时要注意这几点：一、选直区变频的，避免了皮带传动带来的噪音，速洗只要15分钟，第一省电省时间。二、选带筒自洁和除菌功能的，洗衣机3个月不清洁，细菌比马桶还多，最好有 AMT 抗菌窗垫，避免发霉导致2次污染。三、不同衣服不同程序，特别是丝绸、雪纺等高端衣服和内衣，用90度摇篮洗，呵护衣服不受损。真有这么好用的洗衣机吗？推荐这款海尔洗衣机 SUE 玉墨银，搭载超宽彩色触控屏，香薰功能非常实用，18分钟免水洗，蒸汽杀菌，无菌率达99.99%，将香味锁进纤维内部，像宝宝衣服和吃完火锅的衣服也能轻松除味。哇，洗完的衣服好香好柔软，还支持中途添衣，一台好的洗衣机真的能提升幸福感。趁京东618有活动，赶紧点击小黄车入手吧。